老杨到处说，欢迎继续订阅转发我们节目，点赞留言打赏。对老杨私房菜有兴趣的朋友到网址了解一下，欢迎选购，谢谢理解和支持，茶真的不错。来谈一个比较敏感的话题，此时此刻有人实名举报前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刘延东的女儿杨帆利用影响力受贿、非公职人员受贿行贿的一系列的行径，所欲何为呢？这是今天在社交平台上传播了一份实名举报现任瑞银全球投行亚洲区主席杨帆利用影响力受贿、非公职人员受贿行贿的一系列的行径。杨帆是谁呢？熟悉的人都知道，他是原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刘延东的亲生女儿，是一对双胞胎女孩的母亲。我看了这个资料，干货很多。这实名举报的几个人分别是谁呢？第一位，赖海民，香港居民的身份，深圳红龙源集团董事长，可能是房地产商。第二个人叫陈诗婷，是香港居民身份，那是赖海民的妻子，夫妻两个一起干。还有呢，一个叫徐哲，是大陆居民身份，是深圳博汇源投资总经理，而这个博汇源投资又是呢赖海民投资的公司。还有一位叫李峰，大陆居民身份，是丰瑞资本创始人，这些都会有相关性。有趣的是，这四位实名举报的人均详细的列出个人的护照和大陆身份证的号码，附有详细的邮箱地址，从网上传播的信函格式应该是在香港发出，同时将北京国家的相关部门、香港的廉政公署和其他部门，甚至包括美国的有关部门来进行实名举报，中英文两份。我相信他的举报信发出的同时，又在社交媒体上呢来传播，这二次传播有可能有期待引发舆论影响的意图，也这种意图也比较明显。我们可以看看这里面有很多有趣的一些消息。第一，举报信涉及的有美图秀秀的董事长蔡文胜、京东集团的董事长刘强东，以及深圳红龙源集团董事长赖海民和他的妻子陈诗婷，都是大家伙。第二，举报函的内容涉及借助杨帆、借助母亲的渠道和影响力，协助刘强东、赖海民争取当选全国政协委员，也因此收取了刘强东300万美金、赖海民200万美金的专项报酬。第三，借助协助美图秀秀、京东物流香港上市，以杨帆自己当时的招商证券 CEO、 瑞银投资投行主席、财务顾问等身份地位，获得了提成分利或代持股份，有名义下的股份让其他人代持。这第三。第四，看起来他跟这个赖海民的夫妇有深度的合作，深度的合作项目包括通过他的母亲刘延东的直接帮助下批地、批学校等地产项目，而且以干股入股的方式，在和赖海民合作的一家具体的离岸公司，他拥有了 40% 的股份。那么这 40% 的股份是由赖海民的妻子陈诗婷代持。与此同时，杨帆又指定原广州开发区国际信托投融资经理徐哲代管他的离岸公司的钱款。徐哲呢，在赖海民的投资公司深圳博汇源挂职领取薪水。而李峰是谁呢？李峰是帮助杨帆投资的诸多外部资金之一，这笔钱在投资美国某家银公司的时候
没有交代这个钱属于黑钱性质，而是强调资金来源没有问题，讲得非常细。第五，举报信还证实杨帆和其前夫冯琦已经早就是外国国籍的身份。当然也谈到2018年杨帆跟他的前夫冯琦离婚的详细过程，包括在北京某个法院的院长辛尚民具体的指点之下，提供了虚假户口证明，安排专门的审判员把离婚的事项低调给办了。杨帆就此给辛尚民人民币现金20万表示致谢。备注说明这个离婚文件很关键，离婚文件被用于境外，用于巨额财产的分割，看来财产也不少。我们是看热闹的，但是很奇怪，此时此刻突然出现这一份实名举报函，矛头直指现任瑞银全球投行部亚洲区主席杨帆。大家都知道杨帆又是官二代，杨帆是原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分管文教体的副总理，也就是孙春兰的前任的亲生女儿。究竟这一次的举报所欲何为，不免让外界的人感到很好奇。这里面有几点一起来分享一下。第一，这一份举报信主要当事人赖海民、陈思婷以及徐哲、李峰都分别属于赖海民、陈思婷集团或者集团的相关业务联系人。揭露了这个信主要内容是以杨帆和赖海民为主，徐哲和李峰是具体业务的操办人。按理说他们怎么又混为一谈，一起举报呢？这里面的到底是什么原因啊？涉及到蔡文胜、刘强东部分的内容，或许是赖海民夫妇间接或直接获悉，我们没有办法辨识事实的真假虚实，这有待有关的媒体和调查部门的进一步的确认和了解，这是第一点。第二点，赖海民的陈思婷似乎是杨帆比较信得过的合作伙伴，也就他们合作应该是愉快的。徐哲和李峰如果未曾深受杨帆的信任，也很难被委托代为经手重要的海外投资的项目。从这个深度合作的过程，我们看得出赖海民和陈思婷也付出了不少。当然虽然付出了不少，也因此获得了全国政协委员和 PDP 项目的好处。关键点在哪里？关键点在何以合作密切的双方突然会撕破脸皮，深层的原因是什么？真的是我们感到很好奇。如果属于分赃不匀因离婚被交恶还可以理解，但从赖海民等四个人联名实名举报来看，杨帆不管怎么说恐怕也有私人不明之嫌。当然这一切跟吃瓜的群众一点关系都没有，这是第二点。第三，按照这封举报信的提示，这个举报信就分别发送给瑞银全体的高管，发送给香港 SFC， 那就跟这个证监会还金融管理局类似的组织，尤其是发给了香港 ICAC 廉政公署和中国国家监察委，他还没有发给中纪委。美国还有那个应该是属于证监所或者这个金融管理局之类的公司叫 SES， 并加了一段话，这段话很有意思，他们惊诧于一个中国的公主是如何在中国的互联网世界呼风唤雨的，看看招商证券和瑞银这些年的项目表，每个项目如果你深挖下去都会查出不少内幕，这些内幕未必完全都跟杨帆有关，这是第三点。
第四点，全国政协委员，以前有人说人大代表、全国政协委员可以用钱花钱就能买来，我们都是不太敢相信。全过程民主怎么可以用钱去买呢？现在看来，全国政协委员是可以被代价而沽的，这一点从这个举报信我们得到了证实。当然，刘强东的300万美金、赖海民的200万美金未必然都是刘延东本人收取，但说明他分管的文教体位，他参与的全国政协，这些所有的位置仍然是一个等价物，沽名钓誉，追名逐利。看来京东的刘强东也不能免俗，虽然好不容易花了300万拿到了全国政协委员，2019年因为在美国那段丑闻他不得不辞职啊，看来这个损失也比较惨重。但是杨帆据这个举报信曾经拍胸膛说，今后在中央的宣传口照着京东和东总，就是刘强东总的承诺，我们也知道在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政治体制之下，有个好爹好妈也是可以做很多事儿的，可以收很多 money 的。这是第四点。第五点，举报信所有的举报内容是否属实，仍然需要事实的核查，这是媒体和有关部门的职责所在。在所有事实核查之前，所有的这一些都属于江湖传言。但是我是感到纳闷，这一类的举证详实的材料凭空捏造很难，这也是我们下了很大决心愿意分享的一个原因。第六，这件事分别惊动了北京、香港和美国，香港的廉政公署等机构的举报信公诸于众之后，很难不予以受理。很多人说香港现在还没被沦陷的部门就是 ICAC， 天晓得是不是已经沦陷，我们也不得而知。北京也许会有各种对涉及副国级领导人的举报多多少少有所顾忌，或者更多其他的原因的考虑，但是美国不一样，美国肯定不可能置之不理，所以这件事恐怕还会有后续的一时激起千层浪的传播和轰动的效应。第七，香港回归前后，尤其是回归以后的20多年来，一直是大陆的权贵子弟呼风唤雨横着走的好去处。香港多少豪宅，香港多少基金，香港多少商场，都跟这些人很有密切的关系。有关杨帆在香港的传闻不绝于耳，已经有好多年。有关瑞银现在有三个女高管之间互相不搭嘎、互相不和，斗争斗得很厉害，也传闻整个江湖。好了，据说香港某位也挂着全国人大政协头衔的大亨，跟刘延东女儿女婿的关系密切，不胫而走，是家喻户晓，他也不加任何的掩饰。某位前媒体大亨曾经的杨帆坐月子时，每天定时派专人专车过海上山给坐月子的杨帆送滋补的汤水，一时在圈中也传为美谈。各位，香港的水很深，维多利亚是深水港，认真的挖掘，类似的案子肯定不止一例。第八，此时此刻忽然出现一封针对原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直系亲属的举报信，并马上在社交平台上广为传播，所欲何为？这是一个老有趣味的话题。这么多那么多掩盖在道貌岸然之下的丑恶，总是江湖上取之不尽用之不绝的题材，当然这些题材也会给郭文贵们
的话语表达提供了源源不断的话题，你还真不能怪人家什么，因为你这个东西实在是太多了，俯拾皆是。老杨可以说，老杨到处说，